好，大家好，看一下一买什么多肉哈，我是杨姐啊。这个国庆节啊，福州啊，非常的，我一整天躲在下面，跟夏天一样，爬不上来。啊，多肉其实是昨天都到了，忘记了，忘记去拿，看一下也没问题啊。这又高温，明天还是38度，什么天气也不懂。那个没有泡沫粒的啊，很好的。那开的，这样就不要担心啊。这两株都是买那个淡雪，那个是淡雪坠，淡雪朵朵坠，两株啊，拿出来啊。哎呀，一株35块钱啊，来开一下，挺大株的，有一天晚上拍的啊。那到底情况怎么样？先看，看到株形就知道好大。我想这个都可以种了，直接就可以种了。等一下，看一下啊，直接就可以种进去了。好像有点挂水了嘛，被闷了可能。好久没拆多肉了，都不习惯拆了啊。要卖点，哎呀，还可以啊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只要看一下叶片就知道了，没有什么化水的情况啊，就看杆子就知道它晾晒的比较久啊。就这样走路就，因为哦，又丢了一两个朵头，你看，这也正常的啊。哦呦呦，这肯定是丢的，我们不是我们弄丢的，你看。哎呀，有点新的，哎呀，正常的。哎呦呦呦，还丢，就这里丢了好几个，可惜了啊、哦。这里丢了好几个，哎，看一下，我也没动。那杆也比较细的，还可以，相对来说能系到这样子了啊。包装了什么啊？哎呀，我等一下就可以给它种进去了，因为它下面的那个土了什么都很干了。也不要修什么根，而且淡雪它这个品种也是比较皮实好养的，所以说我还是买了这个，买了两株那天。我家里好像有一株高茶坠火，也是淡雪还是高茶，没这么大株啊。哎呀，你看，也丢了啊，丢的挺多的，这个都已经旧了了，应该会丢一些，我这株还大，好啊，你看，嘿嘿，是塞不够紧啊，哎呦，自己马丢下来。挺大的啊、哦。我也不懂用什么盆啊，看一下，用什么盆种它？要检查一下这个板。丢了个。还有丢了是？还有丢了啊、哦！这里丢了好几个，这里丢了好几个，呀，这里还丢了好几个。哦呦呦，要躲在这里面。还有个。旁边的这里丢了，每两株都是有一株有一些丢了啊、哦。断枝了。断头了，还是要把这些，你看土啊，它带来的土我们不要啊，撸干净。这个根啊，根可以就用可以巴拉了，我们不要这些它的土，但是其实它晾根晾的挺好的啊、哦。这样的多肉你要湿湿的进来就完蛋了，就会化水。这些毛细根都没用了，
这样，手都可以拔掉，尽量给它拔掉了。你这些根它也不会再长了，我们只要就让它重新长根。修根的目的就是这个了，要让它重新长新的根出来，白细根。来看一下，就这样子的，就这个丢了几个头啊。这个也是把它根拔拉了。没化水也就可以了，如果化水太严重了就不好做。我也本来想两株种在一起，现在看了不行，要一株种一盆啊。你看看就是这样，一株35啊，两株70，你看。睡了都丢了这么多头，今天又开了一箱啊，比较大的，就是淡水了，就是最普通的品种了。这样的多肉还是挺好养的啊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啊就拍到这里，谢谢大家关注，喜欢的可以收藏转发，拜拜。